第610集。玄灵果是什么玩意儿？叶晨好奇道。你说什么玩意儿？你知道玄灵果的作用吗？这比石灵的作用还要恐怖。小黄咬牙切齿道。那我是不是服下此物又能突破？叶晨道。小黄红色的瞳孔散发出耀眼的光芒，激动道，这玄灵果对突破没有任何作用，但是对我有用，极其有用，还有它是我的，如果给你吃，顶多就是凝聚一下神魂，那个 你根本不需要。似乎生怕叶晨服下，小黄的语气有些紧张。叶晨能够感觉到小黄在撒谎，开玩笑道，我这人喜欢吃水果，就算没用我也认了。小子，你想要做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东西是我的，我的。感受到叶晨不怀好意的眼神，小黄越发的紧张。那你还不说实话？叶晨似笑非笑道。小黄见自己心中的小九九被识破，只能无奈道，看来我还是骗不了你。我承认这玄灵果对你突破还是有一点作用的，但是只能提升几个小境界而已。它最大的作用还是提升神魂，如果你服下这玄灵果，你的神魂将会无比凝聚，外界强者的神魂攻击都无法打破。但是这东西真的不可以给你，放眼昆仑虚乃至其他地方，提升神魂的宝贝有多少？你不是会炼制丹药吗？炼制一些都能实现差不多的作用，你就不要和我争了，行不行？妖兽服下此物比你们人类服用的效果强太多了。还有这玄灵果还有另外一种说法，它需要千年发芽，千年树成，千年开花，千年成果，千年成熟，也就是说一枚玄灵果需要5000年时间才能够诞生。浇灌玄灵树必须是妖兽的血，无数妖兽的血，就是因为如此它才对妖兽有着极大的作用。还有对我们来说最大的作用不是神魂，而是能够化形。妖兽化形极其困难，不仅要修炼无上之道，更要承受天道考验，一不小心就会灰飞烟灭，这过程太艰难了。但是玄灵果一旦服用化形，甚至不需要遭受这种痛苦。叶晨听到小黄说的话彻底目瞪口呆，这玄灵果竟然还有如此可怕的效果，让妖兽凝聚人形，那小黄不是可以成为真正的妖兽之王？妖兽肉身，人形灵泽，想想就可怕。他终于明白为何小黄如此激动了，对于妖兽来说化形太重要和珍贵了。无数妖兽终其一生的修炼便是希望有一天能成为人形，收缩自如。妖兽的力量更多来自肉身，固然每一招都会带有某种属性，但是妖兽之躯终究还是束缚，一旦成为人形，便是代表着他们修炼天赋的枷锁将会被打开。这一切若是普普通通修炼可能需要千万年，但是一枚玄灵果便是将千万年缩短到极致。难怪小黄如此激动。你真的要这颗玄灵果？对你进化可有好处？话还没落下，小黄便是道，我虽然没有服下玄灵果，但是我敢肯定一旦服下，我至少可以进化一次，关键我可以提前化形，我也可以修炼与突破，到时候我的实力便会更加恐怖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总是突然陷入沉睡状态吗？就是因为我体内的能量匮乏，我固然有逆天血脉，但是却没有你们人类的丹田，就算我的神念和血脉强大没有用啊，身躯始终还是普通的妖兽，越到后面越是无法承载我的力量。如果我服下玄灵果就不一样了，至少我的肉身会彻底蜕变，今后睡觉的次数也会减少，除非极其虚弱。叶晨眼眸微眯，小黄对他来说很重要，更是他的作战伙伴，他自然要满足小黄的要求。你真的要此物？废话！小黄翻了翻白眼儿，叶晨不再犹豫，看向面前的洛，五指一抓，血灵果便是出现在了叶晨的手心。洛小姐，虽然这玄灵果受之有愧，但是他对我来说很重要，我就收下了，还请前面带路，我愿意见你师父。少女看到叶晨愿意接受玄灵果，呼出一口气，
他从小到大和这药材打交道，玄灵果固然珍贵，师父更是多次强调必须好好守护。但是他也很清楚，叶辰的价值远超玄灵果，一旦确定叶辰的身份，师父布下的那场血灵族棋局将会彻底打开，而叶辰是唯一有资格撼动血灵族的存在，没有之一。叶先生，请跟我来。洛本想叫叶辰的名字，但是一想到对方称呼自己洛小姐还算好听，如果自己主动叫名字就显得生分了。何况叶辰如果真是师父口中的那位御龙者，那今后宗门之内所有人都必须尊称。叶辰没有废话，直接跟着洛向着一个悬崖下的丛林深处而去。至于山洞中的石尊已经不重要了，以对方目前的伤势来看，对叶辰没有威胁。等师尊恢复过来，不知道要多少年了，那时候叶辰可能随手就能斩杀对方了。本来还想利用师尊的身躯，现在师尊都这样了，显然没有利用的价值了。洛带着叶辰穿过了丛林，来到了一处空地，脚步停下。这就是圣草谷？叶辰有些诧异，周围空空如也。突然他注意到了什么，周围巨树的排列极其古怪，这种感觉就好像处于一个硕大的阵法区域，而这些巨树便是天然培育的阵法，关键这些巨树之中还隐藏着极其浓郁的灵气。天然大阵，以千万年的时机孕育如此大阵，这手笔也太大了吧。叶辰有些失神，洛看了一眼叶辰，倒是没想到此阵的阵法竟然被这家伙一眼看出，他笑了笑。你是我见过第一个能看穿此地阵法的外人，待会儿到了里面不要轻举妄动，一切听我指挥。圣草谷和外界可不一样，极度排外，我必须尽快带你见到师父。说完洛便是从腰间取出一块玉佩，手指掐诀，玉佩发出金色的光芒，更是悬浮在半空之中，同时面前的大地震动了起来，刹那之间滚滚雾气卷动，遮蔽视线。叶辰隐约之间发现面前格局已经改变，洛看了一眼叶辰，嘴角勾了一道弧度。叶先生，走吧。他那纤细的手轻轻一挥，雾气便是消散，一座赤红的神门凭空出现，阵法之门。叶辰很清楚，只有走过这扇门，便是进入此地的阵法之中，这和秘境是相同的原理，只不过阵中阵可不是一般的人可以构建，这个圣草谷显得越发神秘了。洛伸出手，似乎害怕叶辰出事，直接抓住了叶辰的手，两人齐齐跨入神门。踏入神门之后，叶辰便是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惊了，山河壮丽，高山流水，里面的灵气极其浓郁，和外界的血灵之气截然不同。这个圣草谷单单眼前见到的一切都不是昆仑虚顶级宗门可以抗衡的。叶辰去过几次清的天蓝宗，天蓝宗和眼前的圣草谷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的，宛如天地差距。洛看到叶辰吃惊的样子，有些得意。我就喜欢你这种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到了里面你还会更加惊掉下巴。走，我带你去那座殿宇，师父应该在这里，但愿师父不要闭关。洛轻声道，因为性格单纯，他倒是没觉得两人拉着手有什么。在圣草谷，他和一些朋友经常如此，两人进入圣草谷便是见到了不少人。叶辰走了不过百米，却是发现了一件极其严肃的事情，整个圣草谷没有一个男人，都是青衣色的女子，并且修为极其之高，最低的也不过是圣王境。关键这些女弟子们正死死地盯着叶辰，有些打量，又有些好奇。叶辰有些汗颜，他甚至觉得自己进入了女儿国。也不知道圣草谷没有男人，哪来这么多年轻貌美的女弟子。洛似乎察觉到叶辰的疑惑，解释道：你不用东张西望啦，整个圣草谷没有一个男兽。师父和一些长老每年都会离开血灵秘境，去寻找一些外界的女子，
这些女子大多是无父无母，或者沦为妇人的奴隶，如果没有师父和长老，他们会很惨。哦，还有一件事你需要注意，因为都是女弟子，你的存在会很敏感，只希望这次能顺利见到师父。洛的话语刚刚落下，迎面却是走来一群腰间有着佩剑的少女，为首的是一个身穿锦衣的少女。少女面容姣好，丹凤眼，似笑非笑，总让人感觉到一丝寒意。锦衣少女自然第一时间注意到叶晨，她那寒意的眼眸越发冰冷，甚至脸色都阴沉了下来。随后锦衣少女目光射在了洛的身上，叶晨很清楚地感觉到洛的手渗出了汗水，更是越发的抓紧，似乎在害怕什么。叶先生，我们走。洛低着头，脚步加快，想要带着叶晨和这些女人擦肩，但是很快两人的身边冷不丁响起了一道声音。洛，走这么快是怕我吃了你不成？哼，你带来的这个外人不解释一下吗？还是说你认为现在的圣草谷你有足够的话语权？声音来自那个锦衣少女。